哎呀，猫眼螺，这是猫眼螺，猫眼螺和海螺不一样，猫眼螺香，你看，就是有点烫。你看，它这个肉炒着吃好吃。虾婆，你这样叫什么？我们叫哇，虾婆这么肥，我们这个叫虾婆，可能全国有叫法不同哎，对吧？哇，看，有个别的会有这种大膏，你知道吧？肥。